打开地图一看啊，哇，94已经到广东去，下了一些雨就不见了。95嘛，渐渐往西北方向也不见了。96来到台湾附近就不见了啦，剩下93W 啊。93W 比较聪明啊，它走这条路线就像潜水艇一样啊，潜在高压之下，上面有太平洋高压，前面有副热带高压，但是它走这条路线刚好可以避过两高压。不过它实际上西北方向来到菲律宾的东岸海面了，这里逐渐会形成台风状态了。虽然昨天的形势比较好，今天看的比较差一点，不过还是有机会啊。预期系统认为它会形成台风啊，就经过巴士海峡来到香港附近了。GFS 预测啊，它还是会形成台风，走的方向嘛，稍稍偏向台湾了，但是啊，来到台湾之后，它就几乎不见了啦。因此啊，这一个台风系统是不是能成为9号台风马鞍，还是要值得我们来观察了。不过，一般气象专家预测啊，它形成台风的几率有点低啊。虽然有的单位认为它可以发生蓝台风，但是啊，其实它来到这边，即使是台风啊，也应该是一个非常低啊，就像一个低气压一样啊。不过不管如何啊，它是9级台风还是8级台风，甚至只是一个热带型低气压，也会带给这一些地方一些雨水啊。最近实在太热的了。这冷空气来啊，或者雨水来，这种是好事啊。我们都知道，最近高压系统非常的旺盛啊，无论是太平洋高压或是副热带高压，都是非常的旺盛，而且温度非常的高啊。华中地区啊，41、42度，甚至有人到45度啊，还是非常的热。台湾只有36度啊，不过我们还是希望93W 能形成台风啊，它慢慢的小小的台风来到巴士海峡附近来下一点雨，给我们凉爽一点，这样的大家都欢喜。小台风没有什么伤害，所以啊，我们希望这个93W 成为9号台风马鞍之后啊，小小的来就好。不知道各位朋友有没有觉得这个台风凉爽很多呢？另外啊，我要讲一件事情啊，现在肚子很饿啊，想吃一下馒头啊，有客人在问我啊，这个馒头的台语怎么讲啊？很简单啊，就是叫做馒头啊，馒头就是馒头啦哦。好了，大家拜拜。